艾米比收到了依依送的背包礼物，马上背着她的包包，你要跟妈妈再见哦。坐在那里干嘛？真的是女大不中留啊，背着包包就要走了。你要小心，你要小心啊。有没有背背包好开心啊。妈妈切，哦，你看你的妹妹爬楼梯三座并坐两步，有啊，哎，对啊，那他的那他的男厕在哪里？完全没有装潢，对，就个小便池，就是男厕了，跟妈妈牵牵。你要自己下，你要跟姐姐手牵手。你在等他对不对？哪去啊？快点，微微，快点，依依要跟你牵手。牵手。可是要小心。小心啊！要小心。那依依走太快。要小心，牵手要小心。嗯。小女孩都是会长大的，在 ABB 的生日，妈妈看得好感慨哦，拜拜。